又是最后一个到。我也妖啊！我也生气，他直接画回复自由记。我也没有用。来，我是在这里。希望你能长出摇杆。你是最帅的。推开个摇杆摇他。我祝福你长出腰还不好吗？哎，妍妍，你有腰了？怎么可能？你怎么会有腰？不好意思啊，老师，昨天我吃太多了。哎，你说我是鱼足，是蛮足，对不对？回去想。是鱼足，鱼没有腰，鱼只有尾巴，带鱼。